主席、院长，还有我们所有立法院同仁，大家早上好。我主张要来召开国事会议等级的劳资政社会对话，由社会保险及福利专家一起共同出席，来召开这样的一个会议。我在10月18号的时候，跟杨雄委员在国民党的党团会议里面，在我们的记者会，我主张要来召开国事会议等级的社会对话，来解决劳保年金即将要破产的危机。我在社福委员会里面，我也提出同样的呼吁。今天呢，我要在我们的国事论坛里面，在第四次的提出这样的呼吁。2天前，我看到民进党的委员同仁，看到台联的委员同仁，提出这样跟我相同的看法，要来召开国事会议，来解决劳保基金破产的问题。我觉得这样的方向能够引起在野党的共鸣，我觉得是一个非常好的开始。目前的年金改革是由经建会下面的年金改革小组来负责规划，但是这个小组多久没有开会了？这个小组由哪些成员来参与？层级够来处理劳保破产的危机吗？2018年，劳保基金即将收支不平衡，入不敷出。2027年，精算的结果将会破产。台湾需要一个理性讨论的空间，避免不同的职业别之间彼此的斗争、彼此的撕裂、彼此的仇恨来互相对待。所以我们要抛开民粹式的叫喊，审慎的来解决劳保破产的危机。这一代能解决的，不应该留到下一代，让资深的劳工能够安心，中高龄的劳工不要惶恐，年轻劳工看见未来。所以在开源跟节流跟世代正义之间，必须要透过我们这样的一个劳资政推派专家代表出席，来共同召开一个国事会议等级的社会对话，来迅速的抢救劳工保险快要破产的危机。谢谢大家。